运球就看 Uncle Joe， 战术就学 Coach 陆。大家好，我是非官方鲈鱼双胞胎兄弟 Fish 陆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我的宗旨就是让热爱篮球的你每天都能长球。我的 crossover 是 NBA 史上最厉害的，如果我不喜欢这个人，我就要把他晃到极境里去。在球场上我无惧任何人，哪怕是神也一样。作为96年黄金时代选秀球员，艾弗森、利亚、科比、雷阿伦、纳什、马布里等人成为那一年最闪耀的状元郎，而他用整个职业生涯证明他并没有枉费这个状元之名。这个1米83的小个子，一个真真正正的篮球场上的普通人，在曾经用身体打球的联盟中独树一帜，新秀赛季就能连续交出40加表现，甚至他还用招牌的变相晃过了篮球之神，在神面前命中了那一记 shot。 乔丹在赛后采访时直言，艾弗森的 crossover 太快了，我猜到了他会把球拉回右手，但他把重心放得很低，本身个头就小，他的重心比我低很多。自那一次 crossover 发生后，乔丹对这位迷弟说出了这样一句话，那球被你过掉之后，我就当不了你的偶像了。那一幕至今仍被众多球迷津津乐道。那么艾弗森当年晃过的乔丹意义有多大？而到如今为什么有那么多人喜欢艾弗森这名球员？这部影片鲈鱼就为大家一一解析。这个球发生在1997年3月13日76人主场迎战公牛的比赛中，此时的76人不过是东区第八，而对面乔丹带领的公牛则是东区第一。更重要的是，此时的艾弗森还只是个刚进 NBA 的新秀菜鸟，而乔丹则是联盟公认的最强最伟大的球员。尽管如此，孤傲的艾弗森还是决定让公牛吃点苦头，在太岁头上动点土。于是就发生了这样一幕，艾弗森从弱侧兜到弧顶接球，在接球后先是后退两步，几乎到了中场，乔丹也顺势将步伐推进。本身乔丹是不防艾弗森的，但艾弗森要来个挡拆，把乔丹换到了自己面前。乔丹一看这个年轻人如此凶悍，也就摆出了一副凶神恶极的防守姿态，既然你想要单挑我，那我就会回你。于是剩下队友全部拉开清空空间，让艾弗森和乔丹在弧顶单挑。艾弗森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，乔丹侧身站位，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，防着艾弗森左手的突破。随后艾弗森左手拉球，把球换到右侧，迫使乔丹改变防守，双脚平行站位。紧接着艾弗森又是一个胯下，把球再换到左手，之后又是一个体前变向换右手。此时乔丹的防守重心全在艾弗森的左侧，但被艾弗森的变向给晃过去了。于是艾弗森拉出了一步空档，突破急停，中距离命中。乔丹反应很快，及时起跳封盖了，但没有成功。其实这球艾弗森并没有完全晃开乔丹，只是获得了那一瞬间的空档，但艾弗森却利用了这个空档完成中投。而乔丹的防守也做得很好，之所以重心会被晃开，最关键的就是因为他下手了。因为他对于防守的自信，他认为他的判断可以抢断艾弗森，但神也总有判断错的时候，于是就成就了这经典的一幕。如果说这球艾弗森交叉步后选择突破而不是急停中投，是不是就可以完全晃开乔丹？但这是想象而已，就这个球的结果而言没有什么区别。艾弗森不止一次说过，乔丹就是他的偶像，是他努力的目标。在那一刻他有一个机会去挑战他的偶像，而当他晃开乔丹命中那记跳投时，他向所有球迷展现这个竞技体育的真谛，篮球就是一种年轻人不断成长去击败他们的英雄的游戏。对于艾弗森个人，这是篮球生涯的一个重要里程碑，对于我们球迷而言，我们看到了这项运动最美妙的一个部分。回顾这个球的视频资料，我们能发现当艾弗森接到球和乔丹对上位之后，全场就已经沸腾了，所有人都起立鼓掌，观众们无比惊呆，新科秀状元挑战历史第一人。当他成功时，整个球场就爆炸了。这个球如果换作其他防守人，这球就是很普通的一个晃动后的急停中投，但不一样的是，伟大的乔丹给这个进球做了个伟大的助教。其次 crossover 就这个动作，第一代大师是大欧，第二代是哈达威，他们的变相都是时代的标志。
而艾弗森的 crossover 在如今的篮球世界已经很流行了，但是在艾弗森出现之前是极其罕见的。而从艾弗森晃开乔丹这一瞬间开始，这个动作便开始流行，成为另一个时代的标志。再有就是这个球某种程度上代表着两种文化的碰撞。艾弗森自进入联盟就被贴上了很多标签，满身的纹身、宽大的嘻哈服饰以及后来的哥伦比亚，这一切都和联盟想要的正面形象不符。而乔丹他没有纹身，不打球时总是西装革履，风度翩翩。乔丹是联盟的招牌，联盟的标志，联盟的标杆，而艾弗森则代表着那些来自贫民窟的黑人球迷。艾弗森对乔丹的冲击也是他所代表的黑人文化对 NBA 的冲击。在他之后，哥伦比亚和纹身成为了联盟里随处可见的事物，所以艾弗森这一个进球从技术到文化都产生了一定的影响。 Crossover 已经成为艾弗森的一个标志，后世有很多球员都会去效仿他，但可能再也没有人能重现艾弗森那种简洁灵动的运球了。他的动作十分丝滑柔顺，人球结合是顶级的那种，你不会感觉有任何的阻滞，仿佛篮球是贴在他的身上，不管他怎么运怎么带，你感觉到的是一种惬意和灵气，对方的防守球员是被他玩得团团转。除了艾弗森自己投不进，别人根本没法阻拦他。网络上曾经出现这样一句话，欧文可以用100种运球过一个防守人，而艾弗森可以用一种运球过掉100个防守人。这可能就是我们所说的，你明知道他钟爱右侧突破，但防守每一次都记不住教训，就是会被艾弗森用同一招一次又一次的骗过。他的变相晃过了太多的人，但同时也晃走了属于我们太多的青春回忆。在与诸多前辈和黄金一代对抗的14年中，他包揽了4次得分王、3次抢断王、1座 MVP 奖杯、11次入选全明星、7次最佳阵容。尽管整个职业生涯没有一个总冠军，甚至在高阶数据面前看艾弗森，你会认为他是个低效的得分手，但他的独特之处需要我们去通过比赛、看录像、看现场来分析。因为他和科比一样，是精神象征，是文化符号，而不是简简单单的数据和荣誉可以定义。艾弗森的存在让许多普通人找到了打篮球的希望。在艾弗森之前，有个名叫伯格斯的小个子，他的身高只有1米6，这家伙比艾弗森还要矮20多公分，所以很多人看见他心里一直有个疑问，这么矮也能打 NBA？ 可人家实打实的打了10多年 NBA， 而且打得还不错，场上的表现很积极，很贼，抢断很快，快攻下顺的中距离投篮也是他的拿手好戏。而在伯格斯之后，艾弗森出现了，这个矮个子在常人如林的 NBA 里达到了许多高个子很难企及的高度。而且最重要的是艾弗森的精神属性，为什么很多人喜欢他？除了他自身飘逸华丽的技术特点之外，更多是他不畏高手、敢于对抗、永不服输的顽强精神。这种精气神让人非常钦佩，为之动容。看他打比赛，在他身上你不会感到他有一丝犹豫，面对强敌毫不退缩，只要他上场打球，哪怕浑身是伤，他也会拼尽全力冲击篮下突破，被封盖了继续突，直到进球。用常人来说他很偏执，可是这种偏执对于球场上的表现来说是非常珍贵的品质。我身体条件不如你，打不赢你，但我就是要打，输也要输得坦坦荡荡。这就是艾弗森，一个无往不前、毫不畏惧失败的铁血汉子。以上就是本部影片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鲈鱼的分析，请点点订阅，欢迎来评论区与鲈鱼一起涨球。